见天地降下万军雷劫，映山河浩荡碎裂眼前。几时流光手来锦绣万千，顷刻间化成爱与之间。当阡陌一念善恶明辨，多少灵魂遁入无垠荒野。风一脉灵火相牵，不见天明，偏与你缠绵。最爱万丈，如大雨滂沱天地间。风月最远，但只见爱可以幻灭。最爱无缘，惹波澜一生时光。就算这一世万劫不复，也仍要和你纠缠，生生世世不还。你诈尸啊！你竟然还活着，妹子啊，我是说，你没死啊？我当然没死，我无意冒犯师祖，师祖只是给我个教训，小惩大戒罢了。我一定会谨遵教诲，日后谨言慎行。师祖今日如何？哦，他呀，不行。老板的八卦怎么能随便说？报告师姑，师祖一切都挺好的。能侍奉师祖是你的荣幸，你好自为之吧。那看来这师祖说杀人是故意吓我呢。这么一说，这师祖怎么一点都不像师祖，像个小学鸡一样？那或许这师祖除了脑子不太好之外，也不是个因为鸡毛蒜皮的小事就嗜杀的主。他既能替我缓解灵火给我带来的灼烧之痛，若他真的对我毫无贪念，的确能成为一枚好棋子。你去把塔外的结界消了，以这魔域间隙为由，把门打开，老鼠会顺着缝隙溜进来。至少不用上班打卡，睡得好舒服。没水了。这名弟子似乎很得师祖喜爱，能够自由出入中心塔。是啊，不知道他有何特殊之处？难不成只有修为低才能接近师祖？谁知道？你怎么还没死？惭愧，我这个人呢比较低调，就还没有遇到危险哈。先前让你在大殿上逃过一劫，算是你命大。你最好别对师祖有什么下作心思，否则，你迟早都得死。怎么？哦，
你是怕他先你一步，获得师祖的青睐吧？就凭他一个不知从哪儿冒出来的低等灵根，他也配？低等灵根又如何？难道修为高、出身好，就天生高人一等吗？那是自然，怎么也入了？你出身卑贱，所以跟他惺惺相惜了？我劝你啊，最好再找一个同伴，他的身份比你这个低等灵根还要低。这位同事，这位师姑，你觉得我是个废柴可以，怎么搞起人身攻击了呢？你仗着自己修为高，就欺负能力比你弱的人，是不是气量太小了？满口胡言乱语，果然物以类聚。之前他们那么辱骂你，你都没有反击过，今日怎么愿意帮我出头呀？他们看不上我这个落后分子，我可以理解，但不能借题发挥，拿人的出身说事儿，太过分了。虽然我不能完全听明白你在说什么，不过我听得出来，你没有瞧不起我。你长得这么漂亮，能力又好，我欣赏你还来不及呢。我的感谢礼物，很甜的，你试试。谢谢。我真的越来越喜欢这儿了，又不用上班打卡，还遇到了好同事。虽然也会碰到那种爱搞职场斗争的内卷狂人，不过只要我不掺和，也能活到大结局。上什么卡？内卷？这些都是什么？我不是很明白。哦，你就当成我们清谷天独特的说话方式好了。哦，这样。你真的对师祖无所求？我这个人没有什么好奇心和好胜心的，我只想舒舒服服的苟住。就是活着，每天一觉睡到自然醒，吃好睡好。真的吗？那些仙门自诩修仙济世，心系苍生，实则个个都暗藏着肮脏的欲望。而你不一样，你虽然受人欺辱，却还能寻得自在，回归本心。我想这山中一定没有第二个弟子能活得有你这般透彻。你这说的是我吗？学到了说话的艺术。不过你不也是庚辰仙府的人吗？你怎么说的自己跟他们不是一路人一样？一路人，异乡人罢了。以后我们就是姐妹了。好。我这次竟然不敲门就能进来了。又要爬楼，不爬行不行？不想死就跟上。这上班路途太艰辛了，没有保障又不给工资，比资本家还黑。以我浅薄的玄幻世界认知，这东西一定十分珍贵。老板，你听到小孩的哭声了吗？你每日过来，给这东西浇水，它一旺盛，
我便烦躁，想杀人。你认真的吗？这个花上面顶着火焰，不会浇灭吗？哼，要能浇灭它，也是大功一件。跟我走。哦。本以为来到修仙世界就不用加班了，没想到这里比现实世界还要可怕。我们那里不加班，大不了就丢工作；在三圣山不加班，可是要丢命啊！我这是造了什么孽呀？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摆脱这个大魔头啊？你在想什么？啊，老板，我在想，你可以去忙别的，我不会偷懒的。你总说老板，究竟何为老板？老板就是我不停给他干活，他不停给我发奖赏的人。那和养牛马有何区别？哎，你这观点不错啊，我们那儿也有类似的说法。你为何不用术法做事？你本就修为不高，才堪堪炼气，而炼气之上还有筑基结丹、元婴化神、炼虚合体、大成渡劫，这辈分也是最低的。兴许是那选人的仙官一时出了差错，才会把这样的选拔机会给你。我修为好像很低，不太会用。之前脑子受伤了，很多事情不记得了。你喝了我的血，如今至少已经达到筑基的境界。我这就已经筑基了。我会魔法了。终于放弃掩饰自己的魔域身份了，多少坦诚了几分。快来！哦，怎么换个世界还是不能躺平啊？别人穿越是天命之女，我穿越是社畜之魂，没钱没假期，还要看老板脸色。以前天天敲键盘，现在天天玩抹布。人生不能拍烂，快乐只少一半，本来就烦。还要和熊孩子斗智斗勇。哎呦！坏蛋，疼死我！我要烧死你！你还会说话？这里还有别的东西吗？暂停暂停啊！修仙世界，火焰会说话也很正常。火苗小朋友，我也是听老板的安排。那个，你多担待哈。好朋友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管你是谁啊！老板的话我得听哈。不好意思啊，师门专业种地的，你且忍忍，我很快。斗不过师祖而已，可你这小屁孩都还是绰绰有余的。感觉身体要被掏空了，怎么修仙世界的幼崽也这么精力旺盛？天天爬着鬼楼梯，累死我了。干的活比牛多，没工资没合同，纯纯压榨。好在老板经常不出现，同时大黑蛇也很好相处。工作对象虽然喜欢吐火，但很好接近。我要烧死你！爱娃太不容易了。我求求你了，不要再教我了，我好难受。我星子都吐不出来了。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司马昭说你也是庚辰仙府的弟子，那你下次不许再给我浇水了。我不给你浇水，我老板那儿怎么应付啊？
你不是他的女人吗？还需要花心思应付他？我请问你是从哪儿得出这个结论的？他能带到这里的，肯定是他的人。你是女人，就是他的女人，有什么不对？这逻辑鬼才！司马娇，别用那种眼神看着我，用你们的血供养凤山灵火，本就是司马氏的宿命。你别以为将我练出了分身便能摆脱我。我们同生同死，这种命运，你永生永世都别想摆脱。这样看，三圣山这个工作环境还不算太恶劣嘛。唯一不足的就是修真界大家都不吃不喝的，不能点外卖，生活少了不少乐趣啊。又来？老板，老板，上下级要保持一定的纪律啊！胡言乱语！你就是这么侍奉人的？我已经很努力了，好不好？说到这儿啊，咱们好像从来没有讨论过劳动合同这个问题。这儿虽然没有什么劳动法，但是该有的待遇还是不能少的吧？说吧，想要什么？要您发工资应该不太可能。每周的双休您得保证吧？转来转去，要的还是这个。啊？那双休不行，单休也行啦。继续浇水，别想偷懒。我听说你们在这儿待了500年，是不是不管人还是火，一个地方待久了，容易生病啊？都怪司马娇这个没良心的，大逆不道！哼，没事老拿我消遣。司马娇，这么娇滴滴的名字，跟祖宗也太反差了吧？笨蛋，是娇，烧焦的焦。哦，嗨，这就对了嘛。你怎么这么暴躁呢？难怪祖宗说你一旺盛他就想杀人。哼，那是他诬陷我。我和他并不共感，你给我浇水让我痛苦，他并不会觉得好受些。那我这不是无效上班了？如此好的机会，为何不趁机偷薛宁花？哎，不是，你这个臭女人、坏女人，怎么知道真相了还在浇啊？不好意思啊，别浇了！比起你这簇只会吐火星的小邪恶势力，我肯定要向更邪恶的祖宗势力低头嘛！公司战队就是这么残酷哈！有朝一日等我恢复了，我一定要把你烧成骨灰，撒到司马昭那个混蛋面前！捡起来。嗯。知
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花儿，花瓣。想要吗？您都把花扯成这样了，我要它干嘛呀？看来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他们就这样让你进来了。是的，没人跟我说什么。哎，主要是我和师傅师兄其实不太熟，他们也不知道什么内幕。况且，知道的越多，死得越快。这花赏你了。他竟然对你这么大方！大方。这花瓣好看是好看，可是我能用它来干嘛呀？你竟然不知道，这可是凤山血凝花，一片花瓣就是1000年修为，整个庚辰仙府之人都对它趋之若鹜。哎，这应该算公司。只要你帮我，我给你更多的花瓣。不用啦，谢谢啊。人心不足蛇吞象。说实话，像这种宝贝，我也不是很敢用。万一我一个受不住死了怎么办？小说里很多这种套路的。我今天的活干完了，那我先下班了啊，拜拜。哎，你别走啊，再陪我聊会儿。嘿，这就走了？我活都忙完了，不能走吗？谁说忙完了？要你多嘴，你自己找什么活儿？不想死就跟上。你今日无需再干杂活，只需学会一种杀人的术法。杀人？我不学行不行啊？不学就杀了你。啊！拿起来。拔出来。仙府的灵气都需赋予灵力，方可使用。可我不会灵力啊！我为什么要学杀人啊？日后定会派上用场。啊！师祖，我先跟您确认一件事儿啊，免得我们日后相处起来拿捏不好分寸。说。那个，您看您给我喂血，把我留在身边，还亲自教我术法。这山上明明那么多人，您偏偏对我一个人这么特别，不会是喜欢我吧？你区区一个筑基期的小修，跟我谈喜欢，你真可笑。我现在长得算挺好看的，也不至于到可笑的程度嘛。而且喜欢跟修为有什么关系呢？凡尘情爱，岂能入我的眼？那可说不准，老房子着火一瞬间的事儿。不知所云。
要不是因为你的体质能暂缓的灵火给我带来的躁郁之气，你以为你能活到现在？哦，原来我是个移动空调啊！那就是我想多了，司马娇她真的没有感情。哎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拜拜啊！棋子已落，500年了，这一切终于要结束了。怎么了？我听闻有一位叫廖廷彦的弟子，竟能毫无阻碍地进入中心塔，是那天之宫的穆尼生亲眼所见。我们想尽办法都无法靠近司马娇半分。他是如何做到的？他如何做到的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中心塔之外的结界坚不可破。那个廖廷彦能任意进出，难道结界已经被解除了？这样一来，我们便能伺机而动了。廷彦竟得了司马娇赏识。耳塞，打工人的睡眠必备品。师兄，咱不是商量好了吗？你来了就直接喝，不用叫醒我，走的时候也不用叫醒我。因为你，我已经好几个晚上没有睡过整觉了。蛇有的时候太礼貌了也不好，你知道吧？算了，估计你也听不懂。这种感觉，就好像工作忙了一天，晚上还要被热情的同事拉着聚餐。惹不起你，我总躲得起吧？这次不会再有人来打扰我了吧？明丽，你居然敢威胁我！少公主真是准时啊！少废话，说好的解药呢？你我之间的屏障还在，看来灵火尚未熄灭。司马娇还活得好好的，我怎能给你？人我已经送进去了，你事情的成功与否，取决于你们魔域的造化，与我有何干系啊？少公主，咱们可是一条船上的同伴。既然你不给我解药，我就拆穿廖廷彦的身份，让你们的计划落空。没了廖廷彦，魔域一定不会穷途末路。但是你呢，少公主？先府最恨沾染魔域的叛徒。若是你父亲知道你为了提升修为与我魔域勾结，会如何？原来从一开始，你们就假意助我提升修为，让我放松警惕，实则为了用魔毒控制我，好让我替你们做事。这一切从一开始就是骗局。少公主，话可不能这么说。当初可是你主动来与我们联手的。你现在唯一能做的，就是想办法让廖廷彦尽快行动。不是吧，又来了！廖廷彦，你究竟在做什么？那……若我让廷彦帮我找机会靠近司马娇，他会不会认为我一开始结交他便是别有居心？可是，如果再杀不了司马娇，我的族人们可就……
黑蛇怎么在这里？那是庭燕住的地方，难道？救命！庭燕，不好，那畜生！狗仗人势的东西，仗着有师祖替你撑腰，你便为所欲为了。廖廷燕什么也没做，你吃他做什么？快把他吐出来！好，既然你不听劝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。我这是疼晕过去了吗？冥顽不灵。连个布洛芬也没有。布洛芬？师祖的血不就是布洛芬吗？师兄，你怎么了？庭燕，你还活着？树灵，我还想问你呢，你怎么从蛇兄肚子里跑出来了？我以为他把你吃了啊，想救你，结果不小心被他给吞了。陆灵，你竟然为了我差点成了蛇兄的晚饭。啊！我拿了他的蛇心，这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蛇兄蛇还是蛮好的。可能他是没什么坏心，不过我觉得他也狐假虎威惯了。这蛇心，我先替你保管，你若还敢吓人，我就让你一辈子当一条没有蛇心的小黑蛇。你在蛇肚子里被关小黑屋，我在这中心塔被关小黑屋，生活好难啊。可是，师祖不是对你青睐有加吗？我还想着沾沾你的光，也去照顾师祖呢。谣言是怎么传出来的？青睐有加，他纯纯压榨我劳动力，你怎么还想讨好他呀？不行吗？还是说，你不愿意将我引荐给师祖？是不愿意。他那个人稳定发疯的，万一不高兴把你杀了怎么办？我可不愿意把我好朋友往火坑里推。你是在担心我呀？我还以为……没什么。被人摘了蛇心了，谁要替你做主啊？新月夜就要到了，离我们出山的日子不远了。
蛇兄，你来啦！快快请坐。蛇兄，我想跟你打听一个事儿。你在师祖身边待了这么久嘛，你肯定知道他的喜好呀。如果想要讨好师祖，该怎么办呢？师祖，您看这桌子，我擦得明光锃亮。啊，还有这地，也纤尘不染。今日有何事求我？昨天晚上我肚子又疼了，痛得我命都快没了。上次您不是用血救了我一下吗？你想如何？我想你随叫随到，无偿献血。我就是想，以后您能不能用您珍贵宝藏的血液，及时救我于危难当中啊？毕竟我这小小的身体，还是能帮您的忙的嘛。我们互帮互助，好不好？和我谈条件。不敢不敢，是恳求。想要我的血？啊，看我心情。那您怎么才会心情好呀？祖宗也怪可怜的，这还需要思考。杀人啊！你替我去杀人，这有点超纲了吧？师祖，你别走啊！你等着，我肯定会找出你其他需求的。师祖。您辛苦了一上午，我来侍奉您了。我听说您睡眠不好，根据我多年的打工经验来看，多半是烦恼太多、太焦虑导致的。蛇兄，怎么样能让师祖心情变好呢？师祖喜欢枕头。哦，师祖睡不好觉，他睡不了觉。可笑，有何事值得我挂心？总之呢，我带来了解压3件套，配合我独特的按摩手法，不妨您试一试。终于要对我下手了。放心送哈。老板，您看我这么诚心诚意的侍奉您，不为别的，我就是想问问您，我那个待遇能不能再商量一下呀？何为待遇？又是为了我的血？对呀。还有，您看啊，我已经连续上班5天了，连续干活5天了。别说双休了，连单休都没有。你怎么如此龌龊？我怎么又龌龊了？讨好老板真难。早知道之前就在职场里多跟同事学2招了。那魔域间隙被我缓解了不少灵火带来的灼烧，或许我可以强行破除封印。
马修，你疯了吗？你若是莽撞行事，说不定会死的。司马修！ 萧瑟，星月斑驳，染指这前尘的寂寞。烛光微弱，人影婆娑，黑夜里闪烁。用笔勾勒光的颜色，温暖你冰冷的魂魄。回忆停泊，思念铭刻。 却无法触摸，循着沙砾的脉络，化身为灵火，燃尽这所有的因果。